Hello， 大家好，我是阿星。阿星现在在河南的洛阳。那来到洛阳一定要尝一尝水席。那在当地呢，水席其实分为2种。那一种呢就是家常水席，那还有一种就是我身后的这家饭店叫真不同饭店的水席。其实当地人吃的更多的是家常水席。那外地人如果选择的话，会选择真不同多一些。但是如果当地人请外地人请客吃饭呢，也会安排在这儿。为啥呢？就因为这家店太有历史了，你要吃水席就很难把它绕过。这家店呢，晚清的时候就有了，但是这家店在当地也是颇具争议。基本上有2个观点一个就是说不到真不同，未到洛阳城。啥意思就来到洛阳一定要尝一尝真不同的水席。那还有一种说法呢，就是说这真不同水席其实吃的不是味道吃的是文化。那到底这个真不同它有啥不同？今天这期视频咱就尝一尝。来，这一进来吃的还真是文化，就像一个小型的水席博物馆一样。你看这是武则天，中间是大萝卜做牡丹宴菜的萝卜，还有各种以前的餐具。这儿敬爱的总理款待外宾就在真不同。这3个人够累的，那举了杯子不知道举了多少年了。这是8个凉菜，仿真菜看着还挺真的。福李涛玉义正禅文，哎呀，净是文化呀！老洛阳吃水席呢，人家叫吃桌传统叫法这个水席名字是怎么来的呢？就因为它每道菜都是汤汤水水的，而且上菜这个方式行云流水，是上一道撤一道，所以因此得名叫水席。这个水席呢，它也有不同的规格全席是24道，好家伙，一听到这24道，真是一大桌子菜非常的丰盛，分为8前品、4正桌。还有8中件，还有4扫尾，总共884424道菜。这个呢，就是说红白喜事大宴的时候，尤其是结婚必须上这个全套的全席。除了全席之外呢，还有规格小一点的，比如说8凉8热16道菜，还有6凉8热，还有4凉8热。总之你看8个热菜是少不了的。那阿星今天咱吃啥呢？吃24道菜咱肯定吃不完，咱这个扶墙进扶墙出，就这还得打包。所以呢，今儿咱就吃个中间的就是6凉8热也得打包。好，现在就开吃你是不是很好奇为啥一上来先吃西瓜？这么大的宴席，咱不得按照顺序来，是不是？先上这个果盘或者是瓜子大家先聊聊天，然后呢再上凉菜喝酒，喝完酒之后呢再上热菜。那热菜吃完了，还有面点，你看这一个流程咱慢慢吃。这个吃席呢，它也不是白吃的，它也有文化，有礼仪最主要的就是这个座次。你看这儿是进门，这个进门正对着最里头，这就是德高望重这个位置就是长辈一般坐这儿。然后这个位置呢，就是级别最低，一般都是说什么后辈因为他要负责招呼上菜撤盘子包括敬酒这些东西。然后我这个位置呢，就属于中间这个档次。大家按照自己的座次然后入座之后就开始什么吃果盘吃瓜子这时候就可以聊了老孟，那家孩上大学了没有？还没有了。高3。那家孩有女朋友了没有？是马上结婚了？还没有。那家孩1个月挣多少钱？反正就是堪称大型社死现场，一般年轻人都在这玩手机。是。
你一句我一嘴的就在这问，互相聊啊，把这个气氛先烘托起来。然后烘托起来干啥呢？哎，接下来就要上凉菜，开始喝酒了。好，现在凉菜上齐，正式进入吃桌环节。你看这个凉菜它也是有讲究的，必须有鸡、鱼、肉菜。这是牛肉，这是烧鸡，那个是皮冻，那个是熏鱼，这是炝莲菜。这个是洛阳偃师的一个特色，叫做银条。先尝这个银条，这为啥叫银条呢？你看这个颜色白白的，长得是条形的，所以叫白条。这白，所以叫银条啊，反正人家就叫银条啊，但是是白的啊。这个其实啊就是植物的根茎，那很多人啊误认为以为是花生的这个根茎，其实不是的啊。这个菜学名叫地灵菜或者是螺丝菜，就是这个菜的根茎。哇，太好吃了，超级脆，听这个声，不仅脆，这个水分还大。哇，这个菜我第一次吃啊，我就极度喜欢。这吃席啊也不讲究礼仪了，反正就我一个人，这端着吃，真好吃。口感又脆，而且本身有一股清香味儿。酸酸的，拿醋调的。这绝对是下酒神器。咬到嘴里啊，非常的耐嚼，你看，就一直嚼，一直都是脆脆的感觉，好吃。这道菜厉害了，我可以说90%的朋友都没吃过。为啥呢？就是因为这个菜它是洛阳偃师的特产，只在偃师有，而且夸张到啥地步呢？因为它这个菜啊，对土壤要求特别的高，在偃师啊，比如说这个东村有啊，隔壁的西村，哎，它就没有，就这么绝。那市面上95%的这个银条啊，就产自偃师。吃席少不了传说，哎，这道菜也有传说啊。大有来头，据说是玄奘法师从印度带回的这个菜啊，在这儿种成功了。那还有说是厨神伊尹培育的这个菜种啊。这乾隆这时候就说了，还有我，好像没乾隆啥事儿啊，反正就这俩传说吧。尝尝洛阳的特色熏鱼，这个菜是麻辣口味的，你看这个熏鱼做的感觉跟鱼罐头一样。入口回甜，味道非常的浓，然后一股油香味儿。这个菜就典型的下酒菜。哇，这肉一丝一丝这种纹理。哎，说到下酒呢，肯定少不了烧鸡。这河南啊，做烧鸡也是一绝，真不同烧鸡。入口绵密，肉质咸香。这评价太高了，这烧鸡确实不错。这么好吃的凉菜，咱不得来点酒吗？啊，这个拍视频啊，咱就不喝酒了。但是呢，咱可以讲一讲河南的酒文化。你看，全国各地啊，很多地方都爱喝酒。这个河南人啊，和别的地方喝酒不一样。这别的地方喝酒啊，他是爱喝酒，那河南人呢是爱让别人喝酒。河南人劝酒太厉害了，所以说朋友们。行走江湖啊，遇到河南人啊，你和河南人喝酒啊，一定要加小心了，这太会劝酒了。来，喝啊，再来一杯啊，不喝不是兄弟啊，不喝不是伙计啊，一会儿就把你灌晕了。一看他这半杯都没喝呢。但是如果在河南本地喝酒呢，啊，如果一桌子全是河南朋友啊，哎，那就没事了。为啥？哎，这就形成了一个喝酒闭环啊，你劝我，我也劝你啊，反正就这么几瓶酒，咱喝完算拉倒。那在桌上喝酒呢，也有喝酒的礼仪啊。比如说这边都是长辈是吧？这边是晚辈，这晚辈呢要负责给长辈倒酒。哎，比如说我是晚辈啊，是吧？那个大爷来，二舅来，啊，三叔来，哎，小外甥，小孩上什么大人桌？滚蛋一边去！来个皮冻，哇！听我这么一说，是不是感觉我天天做戏啊？其实我就不会喝酒。阿星专攻的就是吃
阿星一般吃席都是坐小孩桌或者是妇女桌，因为小孩妇女饭量小，剩的菜都让我吃了。喝酒呢也不能干喝是吧？除了吃呢，咱还得聊毕竟这么多人呢，是不是？这时候就聊天了。哎，我听说咱孩儿马上考初中了没有咱孩儿这个好懂送到这武校去了，练武术练武术也挺好武校挺好明星的摇篮你看人家石永新是吧？干大了上市公司。不对，哎呀，你看我这不是喝多了，喝高了人家出家人是吧？咱孩不出家这个时候也喝痛快了，你一句我一嘴又喝大了几个人，这桌子底下得横上2、3个。这个时候就开始上热菜了，为啥呢？你不上热菜，这躺在地上还不起来，你知道吗？都是装的，你知道吗？一上热菜就要开始吃饭了。圣旨到，奉天承运，皇帝诏曰：奉皇上谕旨，祝各位贵宾身体健康，万事如意，祝大家笑口常开，快乐常在，钦此。各位慢用。好嘞，感谢。哎呀，好家伙，这太夸张了！这吃个饭，这圣旨都来了，我听出来了。这意思是我要吃不完，这可能要砍头呢。8个热菜全部上齐，哎呀，真是水席每一个都是汤汤水水的。中间这个是牡丹燕菜，这个是黄焖酥肉，这个是洛阳海参，生汆丸子汤，这是洛阳肉片，焦炸丸子，蜜汁八宝特色小碗汤，哎呀，齐活。最重要的就是中间这个大菜牡丹燕菜，你看这个像牡丹花一样的，其实是鸡蛋皮做的。圣旨到，奉天承运，吾皇诏曰：新闻诸位王公大驾光临洛阳真不同，吾皇特亲临赐福，钦此吾皇驾到。好家伙！正是与两位爱卿共聚真不同，朕心甚悦。请两位共同举杯，朕敬两位。祝愿两位爱卿事事顺心，事事如意，请。感谢光临，请慢用。吾皇起驾。感谢。好尴尬你看，刚才是圣旨，这会儿是武则天亲自来了，这吃不完，这肯定要杀头。不瞒大家说这个项目我也不知道。这一来呢，人家要敬酒呢。你看我刚才想站起来，但是我一站起来，要我这么高又不合适，是吧？再说了，人家是武则天，你说我到底是站起来还是不站起来呢？哎呀，整得我这都尴尬了。我跟你说，送走了武则天，咱接着讲牡丹燕菜。黄的鸡蛋皮儿，这是黄花菜、蟹柳，这应该是什么火腿肠、鸡蛋丝儿，这个是啥？应该也是火腿之类的。这个这是萝卜丝儿。这个菜是有汤的咱自己浇，本来人家服务员给浇。哇，吊的鸡汤，猪骨鸡汤，太漂亮了！谁研究的这个菜？好家伙，这哪是菜，这是盆景吧？这是。
好看好看。哇，这个热汤还有葱花香菜，捞点底下的腌菜，这个叫腌菜啊。酸胡椒味儿，而且这个酸啊是那种淡淡的酸，而且酸中回甜，好喝好喝，真的好喝！没想到是这种味道。尝这个腌菜，其实它是萝卜，但是看这个质感啊，有点像燕窝，所以叫腌菜。这欺负阿星没吃过燕窝是不是？咱也吃过，这只是像燕窝，不是一个东西啊，只是这个感觉。那这道菜是大有讲究啊，它有段历史。这个历史呢，就要说到武则天。这武则天执政时期啊，在洛阳城郊的这个农田里头，突然之间啊，出产了一个大萝卜，有多大呢？啊，就这么大啊！就刚才一进门那个塑像的这么大的萝卜。然后农民非常的高兴，就把这个萝卜呢进贡给了武则天。那武则天看见这个萝卜呢，也是非常的开心。为啥呢？因为这古代人啊，他都迷信，尤其是执政者。他们就一直认为啊，如果在我执政期间，民间有奇珍异宝出现啊，就证明我治理国家治理的好，就风调雨顺。他看见这个萝卜就特别的开心，他就命令这个御膳房说：“把这个萝卜给我做成一道美味佳肴啊！”这个厨师拿着这个萝卜一看，好家伙，这么大个，这咋做？这问题就难了，因为他做的再好，他也是萝卜不是？哎呀，就想琢磨琢磨了3个月，萝卜都臭了，是不是？琢磨了3个时辰，突然想出来了，我把这个萝卜呢，先拿水汆烫，汆烫完以后呢，我拌上面粉，然后再蒸，蒸完之后再晾干，晾干之后呢，然后再浇汤，就成了这个了。当时武则天一吃，觉得味道不错，大为震惊，说，这萝卜怎么能吃出这种燕窝的感觉，甚至比燕窝还好吃？从此以后啊，这个菜就叫赛燕窝啊，也叫燕菜啊，赛燕窝。那为啥现在这道菜叫牡丹燕菜呢？就是因为啊，总理招待着外宾，就来这个真不同啊。当时啊是为了好看，用鸡蛋做了一个这牡丹花的形状放在这儿。总理一看这个菜，这个菜还挺漂亮，挺别致啊。这个菜里头还能生出牡丹。从此以后，这个菜就改了名了，叫牡丹燕菜。这个菜确实挺讲究，而且老少皆宜，不辣也不咸。吃起来微微的酸味儿。其实整个水席啊，它的味道主要是以胡椒还有酸味为主。这就是为啥当地人有时候开玩笑、自我嘲讽，就说我们洛阳的水席啊，其实就是胡辣汤还有酸辣汤。再尝上焦炸丸子，也是水席里的名菜。看着像肉丸子啊，其实它是粉条，把粉条剁碎然后炸成的丸子。哇，不错。酸辣味，这个菜啊，虽然它是素菜，但是呢，能让你吃出来一种肉菜的感觉，这就是典型的素菜荤做。这个菜也有历史传说啊，这就要讲到乾隆啊，乾隆皇帝出场了啊。乾隆有一次呢，来到寺庙里头烧香，正是中午饭点的时间，他要在这个寺庙里头用餐。这时候住持啊就问旁边的官员，就说：“这皇上就爱吃什么样的饭菜啊？平时口味是什么样？咱好安排这相应的伙食。”这时候这官员就说：“那就为难了，因为皇帝啊特别爱吃这个荔枝肉，荔枝肉它是肉菜，这怎么做呢？”这个住持啊灵机一动就想，咱可以素菜荤做，就做了这个。吃起来呢有点像荔枝肉的感觉啊，因为也是炸出来的。这乾隆吃完之后也是非常的开心。乾隆就说：“那接下来的菜，我还能不能再出场？素菜荤做还有一个菜，就是这个菜啊，洛阳海参。”也叫假海参。为啥叫假海参呢？就是因为它不是真海参，它是拿红薯淀粉做的，里边还有一些剁碎的木耳，就感觉看起来有点像海参的那个刺儿一样。你还别说，这吃起来真的一点海鲜味都没有，这不废话吗？也是微微的酸味啊，不过口感还是挺好的。而且他做这个时候，里边应该拌了一些油，那吃起来啊还有一些油香。哇，你看啊，虽然每个汤都是酸辣的，
但是汤不一样，汤酸辣的程度不一样。这个呢，就有一些这种姜味在里头，好喝。在全国来讲，大家一听喝汤，就觉得哎，这广东人很厉害。但是呢，你来到洛阳，发现洛阳人喝汤也牛。这怎么说呢？大家想一想啊，古代玩汤最厉害的是谁？厨神伊尹啊，也叫汤神伊尹啊。汤神伊尹是哪儿的人呢？哎，就是这儿人。人家伊尹从古代就教导民众以鼎调羹，五味调和。你想一想，所以说这洛阳喝汤它是有历史的。生汆肉丸，哎呀，这肉丸看着挺漂亮啊。这个肉丸有点来到福建的感觉了。这个不酸，就是一股鲜味儿。这道菜叫洛阳肉片，也叫莲汤肉片。这个菜也非常具有代表性，因为其实当地吃的最多的这水系里头，反而是这道菜，并不是这个大菜牡丹燕菜。有很多店把这个菜就是水席单做，就专门做这个菜就出了名的，也有很多店。有肉片，有青豆，还有番茄、葱。来点汤，这个是里脊肉片，看起来滑滑嫩嫩的。把它裹了淀粉，入口非常的绵密，味道不错。你看这个也是酸啊，但是它是一种番茄的酸，像喝番茄汤一样。里边这个葱都能吃。特色小碗汤，这里头有一块一块的酥肉，然后腐竹、豆腐，还有花生，看起来非常粘稠啊。这个菜是从民国时期的厨子菜演变而来，其实就是烩菜那个意思啊。因为是用小碗盛的，所以叫小碗菜。这个菜是洛阳古水一带的特色美食，就蔬菜和肉炖出来那个汤的感觉，像烩菜一样。属于咸香口。这也是小酥肉，这也有小酥肉，这俩小酥肉不一样啊。小酥肉好香啊！吃了一圈，如果你感觉太咸太酸了，哎，还有小朋友最喜欢的秘制八宝，外面是蜜汁，中间是八宝甜饭。所有的菜吃完呢，这个时候还有主食包子，热气腾腾的热包子。其实包子完了还有一道菜呢，也是汤，啥汤呢？就是鸡蛋汤啊，当地俗称滚蛋汤。这个菜一上就证明真的结束了，就吃完赶紧滚蛋。哎，但是你吃完滚蛋的时候呢，这时候也有文化，也有技巧，你要讲究啥不能猛起。你看，比如说吃完了，你猛一起，这边再来个老头直接就撅倒了。为啥？那以前农村吃流水席坐的都是长条凳，是吧？你看那大爷坐到边上，你猛起的时候，你要给大爷说一下，哎，大爷你往里，哎，对，往中间，然后你再走，要不然你把老头摔了，不得了。洛阳水席为啥有名呢？不仅是文化，还是吃起来的味道，甚至是看上去这个颜值都非常的高，确实是不错。但是我要说呢，这个水席它不一定是从唐代流传下来的，它不一定这些东西它都是唐代的东西。当然这是我个人的见解为啥？咱来举证你比如说这个红薯粉条是吧？还有这番茄，还有里头这辣椒。你像红薯、番茄、辣椒这些东西都是在明代以后才有的可能也是因为这些美食在不断的演化以前的水席和现在的水席不一样的。但是我要说你看这个水席给人的感觉就是一种就是民间美食对宫廷美食、宫廷菜的一种向往一种模仿。因为这些食材的确太普通了，就好比是皇帝的金锄头这农民在地里干活呢，就感觉到哎呀，这皇帝一天干活这锄头怕是金的吧？他就会这么想。比方说是女皇武则天人家真燕窝还吃不过来呢，还吃点萝卜丝儿；人家真海参还吃不过来呢，还吃点假海参，是不是？你刚才这武则天也来了是吧？大家都看到了但是真真假假，假假真真，你不管这些，不影响大家，不妨碍大家欣赏洛阳水席。品尝洛阳水席，所以说来到洛阳这个水席还是一定要尝一尝的，味道不错。